看看新闻网。走遍大街小巷，搜遍犄角旮旯。大家好，欢迎收看由高德地图冠名播出的《人气美食之周五热榜》啊！真不敢相信，现在我沐浴的可是2014年的太阳啊！这日子过得是越来越快，你看，一转眼新年到了，马上眼瞅着还有一个月，咱们就得张罗着年夜饭了，对不对？现在呀，各大餐厅的年夜饭也是预定火爆。如果说您订不到位子，没关系，在家里做一桌也不是什么难事儿。今天呢，我就帮你去找一找这年夜饭上必定要吃的十道美味，跟我走吧。咱们都知道啊，这年夜饭餐桌上的每一道菜都是有寓意的，比如说熏鱼，哎，年年有余，对不对？全家福，大家团圆。还有一个四喜烤麸，也是年夜饭餐桌上必不可少的。可是您知道这个四喜烤麸它的寓意在哪里吗？上海年夜饭必吃菜第一道四喜烤麸，上榜店家锦江大厨，上榜理由烤麸源于烤麸，浓油赤酱配四喜。要吃到正宗本帮味道的烤麸，一定得去传统的本帮饭店，在那里你不仅能够尝到地道的上海味儿，更能够打听到烤麸的来源，它为何能够成为上海的传统年菜。哇，咱们上海的一个特色菜啊。对，每年每年都要吃的，每家都有，年年都发。它是不是豆制品做的，是面粉做的、面粉做呢它是发出来的，每家呢就讨个口才，就是发。这个烤麸的腔调在哪里？烤麸的腔调呢，上海人呢原来有一个哪一个典故啊，吃烤麸，夫人要靠了丈夫，这个叫靠夫人靠着丈夫，哎，不是丈夫靠着夫人，是吧？你拉一把夫人，以为是丈夫要靠着夫人，哎，不是不是不是，哦，夫人要靠丈夫，这个讲究。现在呢，互相依靠，哎呦，不是他靠我，我也靠他，他也靠我，这个叫靠夫。原来烤麸还有这么一个有趣的说法。所谓烤麸即是靠夫，寓意家里的男人来年取得更高的成就。过年的时候几乎家家户户都会做烤麸，一来讨个好口彩，二来酱香味浓的烤麸很符合上海人的口味。九岁。几年级？三年级。哎呦，不错，长得挺高的，平时很爱吃饭，对吧？对，很能吃的，是吧？胃口比较好。哎，他们家菜好吃吗？好吃。喜欢吃哪个呀？我喜欢吃烤麸。喜欢吃烤麸啊？哎呦，那妈妈说这个烤麸怎么样？烤麸在我记忆中好像就是因为我上海人嘛，然后从小到大每年的春节都是有这个菜，然后妈妈平时也经常会烧，虽然烧法不同，但是好像就是有种传承的感觉，因为每年春节都是必须的，如果少了这道菜好像觉得少了一些什么一样。哎呀，就过年的时候你在家里做年夜饭会自己做这烤麸吗？做，放油里拉一下，拉一下放的这个花生米啊，花生米嘛也是套吉利的了，生果的嘛，对吧？这个还有这个黑木耳啊，后面我们带人健健康的。他们家做的怎么样？他们家做的特别好，我们每年都是，我们的哥哥啊，什么我嫂子啊，外婆，年年都来。你好，你好，奶奶，你高寿啊？我得俩。哎呀，气色特别好。那菜怎么样？没好吃了。吃的满意吗？满意啊。你是老上海人了，对吧？这个说话是有分量的啊，有没有烧出这个上海本帮的味道？本帮味道没有啊。好好好，祝您这个身体健康啊。啊，谢谢谢谢。四喜烤麸作为上海人年夜饭中不可或缺的一道冷盘，做法并不复杂，几乎每个家庭都会做，但是要做的正宗却不是那么容易的。先说说咱上海传统的四喜烤麸的四喜是哪四样？四喜主要是香菇啊，蒸青菜，对吧？黑木耳，再包括是花生米啊，花生米最经典的四样啊。烤麸清洗的时候一定要水充分把它吸进去，洗干净。因为里面的异味啊，烤麸里面异味啊，一定要把它全部清除出来。洗的时候是怎么样洗？就是要把它稍微要挤压一下，当然也不要挤得太厉害，要容易碎。烤麸啊，接下来要该怎么样？先改刀了，要改刀，改刀啊，改刀，一般是改刀了3公分左右的正方块啊，3公分有讲究的，有讲究的，就大小有讲究啊。太小的话，油炸了以后容易碎啊。那么3公分。炸下来效果比较好一点，入口嘛口感也比较适中点。烤麸经过反复清洗之后，切成适中的小方块，再放进油锅里炸。炸的过程也很讲究，要把烤麸炸脆炸香，同时要加入冰糖、鸡汤等去煮透。
对吧？一定要炸，炸了应该金黄色，带有脆性。炸几遍啊？啊，要复炸一遍啊！第一次炸完以后，把它撩出来，等油温再升高以后，升到七八成左右的时候，第二次再炸下去。这样炸出来，就外面很脆的啊，外面脆性的。酱香味浓的四喜烤麸是一桌年夜饭中的开胃菜，更是一道喜庆的传统年菜。一家人相互依靠，和和睦睦。上海年夜饭必吃菜第一道，四喜烤麸。要说这年夜饭呀，我还是喜欢在家里吃，因为啊，那满满的一桌不光是菜，还是妈妈的爱，对不对？想到妈妈一个人要做那么多菜，很心疼啊。所以呢，今天我就要去菜市场找一找一些好吃的熟食。哎，外面卖得好的话，咱们买点回家桌上吃也很开心，对不对？根据高德地图的导航啊，我就来到了今天的目的地啊，这个西康路这个菜市场，我们进去逛一逛，走。小小的菜市场也是内有乾坤，看看这家铺子的人气，甚至有种世博会排队的错觉，全都是冲着小窗口里的老上海味道。上海年夜饭必吃菜第二道，上海熏鱼。上榜店家杜六房，上榜理由百年老店上海味，鱼肉鲜甜有绝招。说起老上海味道，很多年轻人还有些许陌生，这家熟食店保持了以前老上海的传统，店里所有的品种都是现烧现卖，绝不冷藏，排队就是为这一口新鲜感。看他们家永远好像是排队都这么多人的是吧？对，我们从小就吃过来的。哦，他原来在这个新昌路南京西路这转角那边，老店了，老店老店。我爸爸小时候就是最爱吃，去年也买的，就是像上海本帮的味道，就甜甜的，有点味道入味了。别家有什么不一样呢？这地方正规地方，正规好干净了。哎爷你好，打扰一下哈，今天来买些什么东西啊？我买个这个就是叉烧，还有腊八熏。哎呦呦呦呦！我看你还拿了一个菜单是吧？那阿拉要过年了，就欢喜拿屋里向弄弄么饭来吃。搿搭么，上海本帮菜嘛，搿种么子的烧烧呢，味道侪老好的，各式各样么子侪有的。这些上海的经典的菜，这边好像都有，对吧？我看有什么糖醋小排、熏鱼、烤麸，还有油爆虾都有的。熏鱼啊，熏鱼味道老好，像那老早的菜，又甜又味道啥老啥味的，吃了味道真是。就是讲，侬不吃饭，就是讲随便拿了看看电视吃吃，也老好吃的。当零食吃，哎，当零食吃。今天过来买熟食的。对啊。买了些什么？我买了些熏鱼，买了些烤麸啊什么的，都是买给爸爸妈妈吃的。哦，他们比较喜欢吃这些东西。比较喜欢吃这个牌子，百年老店了嘛，都吃惯了。嗯，看像老上海人啊，很多人会自己在家里做这个熏鱼啊。麻烦啊，以前那些老人都会，现在我们都不高兴这样子，要开油锅啊。要去熏鱼，要腌鱼啊，这时间就比较麻烦，对，还要浪费油。你干脆就买了还方便。这边很干净的，这边都是很干净的。上海熏鱼可以说是这里的一块金字招牌，每天要卖出60-70斤。窗口的熏鱼一卖完，后厨马上加工再出品，活鱼活杀，立刻切片加工。就是两位一起搭配，一起干活。您现在是什么步骤？这个鱼先腌制嘛。先腌制鱼，我们看到用些什么东西，有葱姜，还有一个花椒酒。切的时候也是要稍微切厚一点。这个要姜多久呢？这样，半个小时左右。半个小时左右。对。先腌一下，再炸。炸，然后再放到卤汁里面。熏鱼的卤汁里面。哦，好的。炸的时候有什么讲究呢？炸的时候嘛，油温很讲究的。对，先要高油温，大火炸，然后中油，最后小火捂。这样出来就外侧理论，这个火从大到小。对，外侧理论。现在上海啊，真的是到处基本上都可以买得到这个熏鱼啊。你觉得你们家这么受欢迎的这个最主要的这个原因是什么呢？熏鱼好不好？那个味道要好。对，味道我们这个汤料调得好，我们用的是。其实关键是这个汤料的比例，有的家的熏鱼吃起来酒味比较重，有的吃起来比较咸，有的吃起来偏甜。你们家这个比例是怎么样调的？熏鱼是上海的老菜。熏鱼的这个味型呢，特点呢就是要甜中带咸。对对对，是吧？要味道浓郁。颜色要金黄。关于这熏鱼的汤料，师傅还是卖了关子，无论行行怎么问都套不出话。不过这刚出炉金黄酥脆的熏鱼已经足够吸引人了。厨房的时候我就饿了，想尝一口啊。现在终于干完活了，可以吃吃看了啊。你看看先炸出来的还是温温的啊，因为刚刚摊了一下不是很烫了，尝一下。现炸出来的就是不一样，那个鱼的外面啊很脆，里面
咸甜适中啊，有的那个熏鱼太甜了以后也不好，完全没有鱼肉的味道了，这个非常不错，难怪你看这么多人排队啊，舍不得吃了，留着年夜饭的时候再吃吧啊。上海年夜饭必吃菜第二道，陆六房上海熏鱼。上海年夜饭必吃菜第三道，响油鳝丝，上榜店家满福阁。上榜理由：浓油赤酱鳝丝鲜，回味悠长忘不掉。这说起传统上海年菜，有一道肯定能够引起共鸣，那就是响油鳝丝。因为吃到我们小时候的味道。哦，小时候的味道都出来了。对对对对对，它是因为上海本帮菜是讲那个红红的，啊，吃油哎容易。比一般的饭店烧出来的味道要嫩一点、滑一点，这不一样。就是不一样。啊，就是不一样，说不出来，就是不一样，地道的广东菜。俗话说，就是上海话讲，浓油赤酱。一句浓油赤酱道出了上海菜的精髓，而这家本帮饭店的响油鳝丝更是选料新鲜，口味上乘。因为本帮菜馆嘛，本帮菜为主，它的那个鳝丝、鳝糊啊做得特别好，好完了之后呢，那个爆油爆葱，然后呢，它这个鳝糊，而且我估计应该是活杀的那个鳝鱼做的，感觉很新鲜，哎，对对对，非常。入口非常好。嗯，它跟其他那个饭店的区别就在于什么？它有韧劲，咬上去的话它不粘牙，不像其他的鳝丝咬上去它有一种粉状的感觉嘛。它是一个很有韧劲的，但是它又就是也不是非常的那个像酥的这种感觉，但是它有韧劲的，就是很新鲜一次。其实这鳝丝每家饭店都做，想要烧得好，一个是新鲜，另一个就要靠大厨了。人人会炒，关键在于选料。那咱们家这个选料的话是什么样的？你看我们这个鳝丝，全部选用苏北盐城的野生黄鳝。这个黄鳝吃了口感，然后和其他黄鳝有没有？这个野生，这个盐城的野生黄鳝呢，它吃口呢，肥、糯，没有腥味，没有泥土，没有泥土味。我们饭店的这个鳝丝呢，有一个什么特色呢？就是活杀。现炒，不进冰箱，不隔夜，所以说呢，在品质上呢是绝对有保证的。像这种最平常的本帮经典菜，想要烧得好、烧得出彩，也不是件容易的事情。这里的老厨师烧本帮菜已经有30年以上。上海年夜饭必吃菜第三道，响油鳝丝。上海年夜饭的餐桌上啊，一定是有很多上海传统美味。那既然说了传统美味，我一定要到云南南路上来找一找。你看，通过高德地图一导航，哎，现在我就到了这一排啊，有很多老字号的店啊。我们进去看一看，哪些传统小吃是一定要放在年夜饭的餐桌上的。走。作为上海的一条传统美食街，云南南路上聚集了众多的老字号，做的都是经典的上海菜。来云南路来对了吧？这老字号就是不一样。现在的时间啊，已经是2点钟了，你看还有这么多人在堂吃，完了这边全部都在排队买这个白斩鸡。我们过去问问看啊，看大家都等多久了。上海年夜饭必吃菜第四道，白斩鸡。上榜店家小绍兴。上榜理由：三道传统工序打造，皮黄肉白，肥嫩鲜美。除夕的年夜饭，鸡鸭鱼肉是家家户户都要准备的。说到鸡肉，上海人最喜欢的非白斩鸡莫属了，它可是上海的一道传统年菜。鸡啊，平时也很喜欢吃，这过年过节的是不是特别要买的？特别，因为老字号嘛。老字号，一般的话过来是要排队排多久？一般的时候还可以，就他经常做，过年的时候差不多的。哦，过年的时候也来排过的。过年过节年夜饭，餐桌上是不是一定要有这个白斩鸡啊？对啊，一定要有的，一定要有的，上海人都要有啊。对，白斩鸡哦，他们家这个白斩鸡好吃在哪里啊？这它嫩，新鲜，吃过一次忘不了，再吃就是想吃第二次。怎么个好吃法？回味一下，觉得比较嫩嘛。这家店的白斩鸡在上海可是鼎鼎有名的。它从最初仅仅是卖鸡粥的小摊头，经过几十年发展成了以白斩鸡为特色的饭店。想过来问两句啊，我知道这个白斩鸡对上海人来讲有一个特别不一样的一个情节在里面，是吧？应该是这样说吧。上黄鸡因为从很久就一直是蛮有名的吧，从小吃大的是吧？那是。过年的过节，这桌上一定得有这个是吧？你要不要来讲白斩鸡怎么是保留菜嘛？他们家的白斩鸡好吃在哪里？伊肉不是老没咬劲啊，人家伊皮来讲是老脆啊，
建议有的鸡也自家自然的味道啊，不是靠种光着料的味道。它这个鸡呢，就是嫩，还有呢就是鲜，还有就是干，不是像那个水分很足的，所以就是这个名气响了嘛，吃的人就多了。您在这儿吃了多少年了？我们也吃了好多年了。平时嘛，如果经过这儿嘛，我就外卖。外卖带回来，反正每次只要路过这里，总共要搞点这个白斩鸡回去，对吧？对对。今天吃糖吃完了，再买点打包。再打包。忠实粉丝啊！为了在除夕吃到自家做的新鲜白斩鸡，很多人家都会从一大早就开始忙碌，把鸡洗干净，然后放去烧，最后再切块。虽然做白斩鸡的工序比较多，但这家店一直保留着传统的烹饪方法。我们是怎么样制作这个白斩鸡的？师傅你好。你好，拿手条，现在是正在就是在做这个白斩鸡是吧？对对对对。这是什么第一步骤？第一步骤就是洗，先把鸡洗干净。我们这儿选的鸡是哪儿的鸡啊？是我们专门的鸡种。是哪里养的呢？普通养的。对对对，自己养的这个鸡。那我们选的是多大规格的，多重的？多大规格？总共要3斤以上。3斤以上就是要90天。哎呦，现在就是要来烫这个鸡了啊！哇。这里面是什么东西？就是水吗？水，就是开水。嗯。然后烫就是不要把它放进去煮是吧？就像先烫，这个就像涮羊肉一样啊，七上八下呀，对吧？这个要烫多久？烫个30步，让它定型。哦，这一步主要是定型，还不是说把它给弄熟。不是的。厨师说，给鸡定型是很重要的一步，保证了鸡的完整性。把洗干净的鸡放到开水里。上下烫3-4个来回就可以了，接下来再重新把鸡放到锅里去煮熟，盖上锅盖煮半个小时。来来来，这个白斩鸡3步走，这就第3步了是吧？这里面是什么水啊？这是净化水，净化水热的出来以后再把它放过去，让它皮快点冷却。哦，冷却。对，然后就好了吗？对，要给它全部冷了再好了。冷了以后就可以装盘了，切块装盘了是吧？就可以切装盘了。哦，白斩鸡经过冷水冰镇之后，外皮变得更加脆，肉质也会更加紧实。切块以后，鸡肉涂上一层芝麻油，光亮清香，再配上虾子酱油，滋味异常鲜美。上海年夜饭必吃菜第4道，白斩鸡。在上海的年夜饭餐桌上啊，有一点是特别不一样的啊，除了各种各样的鸡鸭鱼肉之外，点心一定少不了。你看，我现在就来了一家百年老店，他们家点心可多了，我们进去看一看哪一种点心是年夜饭上一定要有的啊！走，上海年夜饭必吃菜第5道八宝饭，上榜店家五芳斋，上榜理由：白糖的甜，猪油的香，松软的糯米满口留香。这家同样位于云南南路上的老字号，有着150多年的历史。他们家的点心在上海也是人尽皆知，尤其是八宝饭。阿姨你好。这个平时的话，年夜饭您是自个儿在家做还是在外边吃啊？自己在家也有时现在嘛，大部分到外面是吧？对，有一道菜是这个餐桌上一定要有的，对吧？一定要有的。哪一道？八宝饭。八宝饭。因为全家团圆了嘛，那么八宝饭也有一个就是圆的圆的餐塔，而且里面有八宝，对吧？那么就很吉利的，很吉利，就是说讨头彩嘛。今天过来，今天虽然不是过节，但是大家聚会一起很开心，也点了个八宝饭，对吧？您是应该是地道上海人吗？在这附近，我出生在上海，所以是让小孩知道一下上海人是怎么过年的。哦，对，哎呦，刚好，所以今天点了几个菜啊，我看都是这个年夜饭餐桌上有的，就松鼠桂鱼，对吧？还有八宝饭。对，老上海都知道的，都知道的，肯定知道那个八宝饭是我们最后一道，不吃这个对不能过年的。对，就迎来这个新的一年，肯定是八宝饭。八宝饭色彩缤纷，卖相喜人，蒸出来的美味寓意蒸蒸日上，圆圆的外形象征着一家人团团圆圆，甜甜的口感预示着生活越过越甜蜜。上海人对于八宝饭有着独特的感情，还是上海人的一种情节。对，是吧？咱们从小吧，那个时候自己做啊，家里面自己在家做。对，我母亲做的特别好，她买的那个北京的那个蜜饯，对吧？什么红丝绿丝啊？对对对对对。那么杏花楼有豆沙，买过来，糯米饭一蒸自己包。哦，原来是自己在家做，放点猪油。哦，现在好了，可以在外面买了。那么现在呢，因为讲究食品低脂肪，很少放猪油了，
以前就是一块一块的猪油放在上面，这个就是老上海都知道的。就最小的时候就是那个以前就是父母母亲嘛，对不对？或者外婆啊，自己做那个，我们那个时候就是在外吃饭比较少一点。那今天吃了以后感觉怎么样？就是时隔这么多年，这个味道还是那样的吗？感觉就像那个自己母亲做的那种八宝饭了，好像回到自己家里一样的那种感觉。对，非常好吃，对，不是很甜，也不是很油腻，正好。就像刚才食客所说，如果过年没吃到八宝饭，总觉得这年似乎还没有过一样。可见八宝饭在大家心目中的地位，如此重要的一道年夜饭点心，做法也是比较费时费力的。我们来采访一下这个做八宝饭的老法师陈师傅啊。你好，陈师傅。哎，你好。您做这个做多少年了？二十几年。进来的时候就是我20岁进来，就跟着老师傅后面学。等于做了基本上是20-30年了，进来就是99了，每年过春节我们就做了很多的药。这样您先给我们介绍一下这八宝饭到底是哪八宝啊？那有核桃，那还有那个叫什么红绿丝，西瓜籽儿，蜜枣啊，哎，还豆沙，红枣，猪油，糖，好的，八样。做八宝饭一定要用心，因为光泡糯米就得2-3天，让米充分吸收水分，然后放去蒸熟蒸透，让每一粒糯米都柔软，接着倒入大盆里拌匀，拌在一起拌一下，拌好了呢，把这个碗都放好，面子铺好。所谓的面子呢，就是碗里面的这个东西，把面子都铺好了，上面开始放饭饭，再放那个豆沙，再把它盖起来，放一天，把它包起来就可以了。如果人家要吃的时候，把它蒸一下，就可以了。八宝饭不仅给春节的餐桌添加了些亮丽，讨个好彩头，更多的是凝结了上海人对八宝饭的一种浓厚情结。上海年夜饭必吃菜第五道八宝饭。之后呢，最喜欢被爸爸妈妈牵着到豫园来逛一逛啊，买点小玩意儿，那种感觉啊，跟寻宝似的。今天我依然要到豫园来找一找，看看有什么好吃的好玩的。九曲桥上的人山人海总是那么热闹非凡，我们今天要找的宝贝可不是这排队的小笼包，而是驰名中外的上海名菜。上海年夜饭必吃菜第六道八宝鸭。上榜店家上海老饭店，上榜理由丰腴饱满八宝鸭，内有乾坤满堂皆香。豫园的这个八宝鸭可谓是席上一绝。八宝鸭呢，因为就是每年呢，以前都是过年过节的时候吃，特别是过年，它取一个八宝丰登嘛，取个口讨个口彩，讨口彩是吧？而且其实我觉得它这个可能名字讨口彩，样子也很讨口彩。你看，就放在这里啊，这个鸭就感觉像一个金元宝一样，那个颜色在灿灿的发亮啊。八宝有栗子、白骨、香菇、火腿、鸭胗、肉丁跟鸡丁还有笋丁。哎。我刚刚数了一下，12345678910，还有第九种啊。我们现在呢，为了迎合客人的口味啊，加入里面特别加入了干贝丝。干贝丝呢，一方面起到提鲜，还有增加我们这个八宝鸭的品质。那这个鸭的选材上是什么一个讲究呢？鸭子呢，我们特别选江苏徐州的鸭子啊，每个白鸭它。每只鸭子基本上要3斤到3.2斤的，就刚好控制得很严格，这个区间。鸭子呢，我们要吃嫩，如果分量太重的话，这就变成老鸭了。老鸭就可比较适合炖汤，是吧？炖汤，对。像这样吃口上就会觉得有点柴了。柴了。所以选的是这个3斤多的。那拿过来之后有一个什么样的处理？因为我看您这是已经处理过了。先浸汤，洗干净。需要再出水的把这个血水出掉，所以在我们再用酱油老抽再上色，上好色时我们把八样东西再放进去，再上笼蒸3个小时。蒸这么久啊？对，蒸好之后，这八宝药还有一个诀窍，因为蒸了3个小时之后，最好的再等它冷下来，吃的时候再上笼蒸，再加热。再重新加热一次，等于说蒸2道是最好吃的。对，带骨鸭用酱油上色后再开背，填入9种食材与糯米，扣在大碗里放入蒸箱。第一次需要3小时蒸熟蒸糯，第二次加热使原汁相互渗透，最后出笼的时候金玉满堂，色面诱人。这个鸭肉有多酥烂都不用我说，刚刚咱们切的时候用的不是刀而是勺子，
轻而易举的就把它给分开了。那现在呢，我要来尝一尝这个口感啊，因为呢大厨说了，说会把那些宝贝的味道啊都蒸到鸭肉里面，我看看是不是这样的啊。我刚刚哦还没有吃到这个糯米和那些宝贝混在一起的那一块，我直接吃的是一块鸭肉哦，真的从鸭肉里面就可以品尝到那个糯米的香味，还有其他比如说那个板栗啊，比如说那个火腿，还有那个肉香，全部融在鸭肉里面了。这就是非常非常地道好吃的上海的八宝鸭。上海年夜饭必吃菜第六道八宝鸭。什么？我在干嘛？很明显啊，在等人呀。今天约了一个大厨，说好了要尝一尝他的私房菜。哎，首先呢，我们就约好了在这个菜场门口碰面，然后呢，先跟着他去买菜，跟大厨学习一下这个菜该怎么买啊。哎，吴大厨你 好，来的正是时候啊，非常会踩点啊。国家高级烹饪师吴新业，是什么菜？都是家里面的一些家常菜嘛，就是有鸡鸭鱼肉，这些都是必不可少的，因为快到过年了，所以说这些原料都是会有一些。行，那我们进去边逛边聊好不好？走。上海年夜饭必吃菜第七道红烧肉，上榜店家吴家私厨，上榜理由大厨私房红烧肉，健康饮食新创意。吴大厨说，一般他都是在早上六七点来买菜，那个时候蔬菜类是最新鲜的了，而对于鸡鸭鱼肉，他还有自己的定点摊位。走，咱们现在去买块肉。哎，师傅你好。你好，我今天陪这个大厨来逛一逛啊。平时他都在你们这边买菜是吧？哎，对的。他这个买菜很挑剔。嗯，是的，是的，是的。比如讲啊，挑好的，挑好的。哎，我红烧肉都会有指定的一块地方。哦，然后会选啊。对对对，是。隔夜的时候会跟他订好，然后他每天的摊位上的那个肉呢，他都会帮我给留下来。他要吃的，他要什么？要那个骨头直的。哦，要瘦一点的，层次好的，然后肋白长的那种。等一下哦，你刚刚说要烧红烧肉的对吧？对的，红烧肉上海人都很喜欢吃的呀，过年过节桌上肯定要有的呀。你挑这个排骨，你这是烧小排还是烧红烧肉？是烧红烧肉。是烧红烧肉。对对对，一般红烧用这样的五花肉烧的，连皮带肉的，这种是烧五花肉的就是对吧？对吧？我这个红烧肉和别人是有不一样，是非常非常特别的，而且是经过我自己有所改良出来的。哎呦，所以说和传统意义上的红烧肉是有区别的。哎，买这种肉烧红烧肉的就他一个是吧？一般老百姓都买这个。别人都连皮烧的，就他买这个，他就要买这种。哦，一定要带骨头的肋排来烧红烧肉，这吴大厨还是有点怪咖。鸡鸭鱼肉加上海鲜一并采购完，我们这就跟着他去家里瞧瞧。吴大厨家里位于金桥一个居民小区，虽说是普通的居民楼，踏进门里面可是别有洞天。我们发现吴大厨有本很特别的日历，上面记着很多人爱吃的他的私房菜。这个肉啊，哎呦，您把这个皮儿还给削了。对的，刚刚我就想问你，不选五花肉就好了，你选个肋排，还把这个皮儿给去了，然后要做的是五花肉。对的，因为传统的红烧肉的基础上呢，都是带皮带肥的一起烧，就我们就是要吃那个五花肉那个香滑软糯入口即化。对的，因为我现在选择的这一块肉呢，它是里面有带筋带肥都有的。哦，那么我要把这个皮和肥膘去掉以后呢，它烧出来的时候呢，它的油水其实还是在，只是吃到它的瘦肉的香味，油水呢已经全部都被这个瘦肉所吸进去了。就是说您现在把它切开归切开，等一下烧的时候还是一起烧。对的，烧的时候是一起烧。哦，但是最后出品的时候呢，我把这个肥肉给去掉，那么把它的油水啊什么全部都烧在这里。妈妈以前教我烧红烧肉的时候呢，它就是葱啊姜啊料酒啊酱油啊八角啊桂皮啊，但是呢我又增加了一个红枣。为什么增加一个红枣？因为红枣它本来它有一些的甜度，但是呢它又带有一个红枣的香度。对，那么这样如果把这个红枣的味道一起烧进那个红烧肉的话呢，从口感上是有细微的差别的。先把猪肉放在水里煮一下，洗掉血水以后，在六七成的油温里过一下，锁住肉里的水分，然后把肉皮、肥膘和夹心肉一起放进锅里煮，先加酱油上色，后放水收汁。接下来就是赶紧尝一下吴大厨的私房红烧肉吧。我看这个红烧肉啊，怎么样也都不像我们平时吃的那种本帮的，因为平时我们吃一个罐子里装的嘛，
一小块一小块一小块的，很好奇它的味道，我来试试看啊。看，用的是刀叉，就是那个味儿。你不管它的样子是怎么样，吃到嘴巴里那感觉就对了，而且呢很软糯。虽然这个不是那种五花肉啊，但是里面真的是有瘦有肥，而且这个酱汁特别的如糯，就是可以想象到那一块皮的膘已经融化成了一些酱汁裹在这个瘦肉的外面，你吃了嘴巴里不会有油腻的感觉，同时呢这个瘦肉又不会很柴，同样也是一种肥瘦相间的感觉。上海年夜饭必吃菜第七道，红烧肉。我们来看看啊，四喜烤麸、红烧肉、松鼠桂鱼，到这儿，导演给我出了一个填空题，应该上一道什么样的菜，这一桌年夜饭才完满呢？这还难得到我吗？就是那道著名的上海年夜饭必吃菜第八道元宝虾。上榜店家：仁豪阿琴酒楼。上榜理由：独门秘籍油爆虾，形似元宝好口彩。这家店在上海开了有十几个年头了，主打本帮菜，因为价廉物美成了周边居民的节日食堂，当然也有人专门冲着他们的招牌菜过来。这些菜当中哪几道你觉得比较不错的？那我是来的对吧，搿只是搿只油爆虾老好吃的，搿只油爆虾因为伊是搿搭特色，但侬吃了对伐还想吃，就是讲我基本上每趟来侪点。这个油爆虾啊，跟别家有什么区别？我上海滩吃了交关的油爆虾，但是就是没搿只油爆虾好吃。这个虾嘛又大，然后高头大，然后我们到过年嘛，上海人嘛，叫元宝虾，元宝虾比较吉利。哎，外面串，里面嫩，然后带点甜的。元宝虾。对，元宝虾，元宝元宝。然后我们嘛，就是经常好客菜，经常来吃吃的。这个虾你吃的觉得怎么样？搿只虾哪是老好吃的，伊外头菜里向嫩。我在到这吃过以后，我曾经是在我家乡煮过，但弄不成。哪里跟这有差距？家里做了跟哪里跟这的不一样？一个对吧？个里头、西头，哎，里向等于外头菜里向嫩，我屋里就做出这个呀。但这个虾的壳好像是蛮薄的，是吧？哎，这薄啊，吃起来嘴巴里很脆的，很脆的，很香的。可以直接吃下去的吗？可以吃下去的。那个不给我不就要不给。这道元宝虾几乎桌桌必点，老人小孩都爱吃，放在嘴里嚼一嚼，回味无穷。而元宝虾最考验的就是虾的新鲜程度了。哎呦，大厨你好，你好，打扰一下，你这在撩的就是咱们店的那个元宝虾的虾是吧？对对对对，这虾都是活的啊，活的。我看你这个虾呀，好像比一般我们在菜场上买的要稍微大一点。对对，因为我们这里是从下面空运过来的，炸出来比跟元宝一样的，所以比较大一点。如果小的话，元宝虾炸得很小的话，就不像元宝了，就不像元宝了，就没有这个造型了，而且可能一炸一缩，那个肉就没有了，对吧？对对对。那我们这个元宝虾是怎么样制作出来的呢？等一下，我们用刀把虾的肚子开一刀，然后我们在油锅里炸。第一次呢，我们炸的时候油温大概在60油温，是第一道。第二次呢，我用80油温，主要把虾子的外脆内松感觉，这样炸的有元宝一样。经过两次油炸的元宝虾非常香脆，虾壳也是完全可以吞下去的节奏。最后呢，加入店里秘制的调味，大火爆炒几秒钟就能出锅了。哇，这道菜非常的漂亮，而且是越看越好看。因为咱们要注意细节啊，来，我煎一个给您观赏一下。我们看看这个虾，它外观看圆鼓鼓的，就像金元宝一样。仔细看这个虾壳，它是半透明的，隐约可以看到里面鲜嫩的虾肉。这个虾入口的时候，肉感非常的实在。而且进去的时候呢，那个壳跟那个肉是分开的，你一嚼一嚼，这两个就是融在一起了，肉的韧劲和壳的脆性融在一起，这口感非常的丰富。而且我觉得他们家油爆虾好吃就在于这个壳非常非常的薄，因为现在做油爆虾的地方很多，有的做了不好的那个壳，你吃进去嚼一嚼可以，但是如果你想吞下去的话，有的时候会拉嗓子。但是这个壳呢，它炸完之后，你稍微嚼一嚼，它就变得柔软了，非常好下咽。你想想，如果说这道菜能够出现在您年夜饭的餐桌上，是不是特别的高端洋气上档次？上海年夜饭必吃菜第八道，仁豪阿琴酒楼元宝虾。上海年夜饭必吃菜第九道，
鱼跃龙门，上榜店家海龙海鲜坊，上榜旅游，吃美食，赏美景，过桥鱼儿跳龙门。这大过年的菜肴怎么能没有鱼呢？我们这期寻找的菜品不仅有着年年有余的好兆头，更有着一个鱼跃龙门的好名字。然后今朝呢，特为来点了搿只鱼，马上过年了嘛，想想吃吃鱼，汤水又红红火火的，是很漂亮，颜色很漂亮。对对对，哦，你觉得吴先生为什么来点这个鱼啊？今个因为快过年了嘛，觉得讨个好彩，鲤鱼跳龙门嘛，看起来是麻辣的，其实吃起来不是很辣。以前我们都在外面吃是川菜的，不是这种的啊。是很辣的，不能上口，又是油又是辣，很厉害的。但是自从我们知道这个菜以后，一直在这里在吃的。过年了嘛，这个过桥鱼是很红红火，而且很热，说是服务员推荐时说是可以做的，而且里面没有什么刺，它做得非常的滑，非常的嫩。过桥米线咱们都知道，但这过桥鱼还真是头一回听说，难道两者有什么关系吗？它是用那个热的油直接浇上去的，很鲜很嫩的，对，而且肉很 Q 的。我看您这个汤底啊，虽然都是红彤彤的，但是特别的清澈见底的感觉。我不知道吃上去这个口感是怎么样的。口感鱼质比较嫩，还有里面的配料啊，像松茸菌、丝菌菇的也算很好的。请问一下，你这点的是不是那个麻辣过桥鱼啊？对的，是麻辣。哎，我在其他桌上看的都是那种，就是一个大锅上面一边煮着一边吃。您这是什么？一份一份单点的？对，我们这个他们这里呢是有位份的，还有一窝一窝的。因为我们两个人嘛比较少，所以我们就点这个一位一位的。对，这样吃的话比较划算一点。对对对，我们在外面吃的那些什么麻辣鱼，都是一些黑鱼或者青鱼嘛。这个是听说是笋壳鱼。确实是很嫩，然后弹性很足。据说这过桥鱼确实是因为借鉴过桥米线的做法而得名，看上去辣，闻上去也辣，但吃进嘴里非但不辣，还很鲜，这是何等神奇的美味呢？除此之外，还能欣赏到美丽的江景，真是一种视觉味觉的双重享受。来吃上一条鱼，多么棒的感受啊！来看一看啊。哎，我跟你说，现在这个样子啊，还不是这道菜成型以后的样子，因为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工序，就是你看看我们的大厨已经在这边在烧那个油了。我坐在这里已经可以非常明显的闻到这种红油的香味了，哇，而且我可以听到这个滋滋响的声音，给大家听一下。这个是要烧到什么时候浇上来啊？烧到那个70度的左右。这个您怎么可以看出是多少度呢？用着手感觉一下。感觉一下，手伸进去感觉一下，是吧？开玩笑，开玩笑，就是只要这样，就可以感觉到，是吧？对对对，现在我估计有50多度了。对对对，这手很灵敏的嘛。像这种新派上海菜，借鉴了一些川菜的做法，但是却用十几种香料调制的油汤代替川味的红油，调出了鱼本身的鲜味。啊，好了好了，哎，你看看刚刚浇上去的这个呢，是刚刚烧热的油。然后呢，下面还有蜡烛，从下往上在加热，所以呢，冬天吃这个鱼不用担心它会凉掉。来，大厨您请坐啊，我们来聊一聊哈、啊，因为这个油啊，我现在闻上去特别特别的香。像这个油熬制的过程是多长时间呢？那熬制过程大概要慢火，要用大概要45分钟到一个小时左右，然后熬好以后呢，还有这些香料呢，我们要泡一个晚上。啊，熬好之后香这些香料还要在油里面浸泡一晚上。对对对，所以这个油是提前一天做好的。对对对。哎，这个辣味真的是，这个辣味辣得好斯文呢、啊、就刚入口的时候全是那个鱼的那个鲜味，没有辣的味道，到最后回味的时候有一点点的微辣。哎，我觉得啊，在这艘龙船上吃着一条笋壳鱼，这种感觉真是太棒了，而且这个汤的颜色也是红红火火的。上海年夜饭必吃菜第九道，鱼跃龙门。哎哎，吃了大哥，不要光拍菜嘛，对不对？拍拍主持人。哎，我跟你说啊，年夜饭呢，吃的是个气氛，是个热闹，人多菜也要多啊。你看看今天我呀挑了这个餐馆怎么样，不错吧？你看这么多菜，哎呀，点的我都已经眼花缭乱了。我跟你讲，这么点真的很费脑筋，有一个方法很简单呢。刚刚我看了一下，大厅里全是食客，我们就食客桌上问一问，看看他们最喜欢哪道菜。那么今年的年夜饭就一定要点，走。哎呀，走了。年夜饭必吃菜第十道，全家福砂锅。上榜店家龙景轩，上榜理由：手工蛋饺，手打鱼丸，怀旧菜式，老味道。说实话，如此热闹的场景，乍一看还以为是婚宴呢。其实过年大家就是冲着热闹来这吃饭的。看过来吃的。
道菜给你的印象比较深刻？那我觉得呢，如果说是过年过节的话呢，我觉得这个哇，哎呦，这个菜看上去就挺特别有派头。对的，很好的，就是有那个很有气氛的，就是很热闹的那种感觉。对，一看到这个菜就觉得是大家团聚了。对，上海人每到过年就家家都有这一道菜。对啊，我觉得食力味道都很好。在家里，我做的价钱是做不错的。在家里，咱们也会自己做。对，是吧？但是我家里呢？过年的时候。过年。亲朋好友聚聚的时候呢，来做。这个全家福砂锅内容非常丰富，一般一大家子来吃饭都会点上一锅，热气腾腾的，吃起来别提多带劲了。天冷，然后是吃其他东西没有汤水的话，容易冷得快。然后有种这种汤水水，有一锅汤在那边，然后又有很多食材在里面，那么自己想吃什么吃什么，也不容易冷。小时候的话，爸妈妈做这个是比较费功夫。对啊，我记得我妈小时候每次做好以后，都会在那边说自己腰好酸啊什么的，腰好。然后我看着 也没完，现在没想到现在外面有，咦，哎呀，蛋饺全吃完了已经。哦，没有了，哎呀。采访的时候蛋饺被吃光了啊！哎呦呦呦呦呦呦！那待会儿再点一份吧，反正今天便宜。对啊。所以今天现在长大了，也带了爸爸妈妈出来吃一吃，请你孝心了。对啊。熏鱼、咸肉、烤鸡、鱼丸，大家各有所爱，当然绝对不能少了蛋饺，大人小孩都爱吃。大叔你好，首先您给我们介绍一下，咱们这儿的全家福里面都有哪些好吃的？这里面有海鲜，有虾，有我们。自己农场的嘛，雪山鸡，还有就是上海人一个传统的五峰咸肉，还有就是一个比较有特色的三林塘的一个肉皮，完了有我们自己自制的一个蛋饺。其实呢，这个全家福啊，这些搭配啊，也是咱们上海人这么多年啊传下来的一个搭配，就是基本上像大年夜啊之类的，就是家人聚餐，就是彼此的一个菜一样。对，有一样蛋饺，刚刚很多食客都提到，说特别的好吃啊。咱们家这个蛋饺，刚有时候自制的，对不对？对。做的时候有什么样的讲究？我们有就是肉呢，是自己那个五花肉啊，五花肉自己剁出来的，然后就是馅拌好。那个我们做蛋饺专门有个做蛋饺的一个工具，所有的食材过水之后依次摆进砂锅里，倒入炖好的清鸡汤，大火煮开10分钟，马上尝尝鲜。刚刚那位朋友采访他的时候，他的蛋饺被吃光了，现在想着很可惜，赶紧尝尝味道。哇，这个蛋饺真的不错，你看啊，他在这个汤里煮过之后，蛋皮依然非常有弹性，皮儿和馅儿都很有弹性，而且一吃就感觉这个肉馅儿非常新鲜的，肉香味很浓郁，而且如果你蘸一点这个汤汁的话，汤汁又很湿润，跟着蛋饺一起吃，非常非常好吃。但是啊，这个全家福呢，一个人吃总是觉得不够带劲儿，这样吧，冰糖老师，咱们赶紧开动好不好？来来来来，一起，哎，对了，这才有过年的感觉嘛。年夜饭必吃菜第十道，全家福砂锅。经过一番的搜寻啊，总算是帮各位凑齐了一桌年夜饭。也许这些美味不是特别的高档，但是每一道都能吃出家的味道，我想这就是我们年夜饭所追求的。好了，最后感谢各位收看由高德地图冠名播出的人气美食剧周五热榜，我们下期再见。